然被风给刮倒。七彩充气城堡被阵阵大风吹翻以后，还在地面上连续滚了好几圈，飞出10多公尺外才底部朝天停住。这时候，一名原本在充气城堡上玩的2岁女童，已经因为重摔当场失去意识，送医抢救还是宣告不治。气堡那个游乐设施突然被风给刮倒，出现了漏气现象，2岁多的一个小女孩，连很多人都跑去帮忙。这起死亡意外发生在大陆山东枣庄，目击者表示，意外发生当下，不幸死亡的女童因为刚好站在最高处，所以伤得最重，遭遇死劫。2019年的5月，突如其来的旋风吹翻了河北涞源一广场上的充气城堡，导致了2死7伤。快！里面有孩子。根据路媒统计，像这样巨型充气游乐设施遭大风吹翻的事故，2年之内就死了4个人，而且伤亡几乎都是小孩子。在这次意外发生前，就有大陆节目针对充气城堡进行风吹压力测试，发现这些大玩具很多都弱不禁风。500斤的充气城堡吹风，当风力达到7级的时候，充气城堡开始移动；8级大风则可以将其吹翻。因为充气城堡受风面积大，设计粗糙的还都只有简单的绳子固定而已，大风一吹就很容易倒。不肖业者使用品质差的充气游乐设施，引发挞伐。但让大陆民众更不满的是，对业者营业监管检讨声年年喊，怎么还是阻挡不了不幸的意外接连发生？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同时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焦点，等你哦。